开台喽！好，会惊哦？当然，会怕当然，哦？外观。好了。打喷嚏，感冒，一直咳。我没有，但是可是你要说你有啊，人家说笨蛋不感冒的，还是你是我感肺冒，炎？你还要想一下哦。我刚才在想，为什么我要说我有感冒？笨蛋不感冒。哦，对，我有感冒。等等安我安，在哪里？感谢黑哎呦！月林子龙安安，绿茶牛奶安安，林香玲安安，还有谁？空余安安，小云安安。嘟嘟不嘟，要！你要什么？臭臭安安，这样吗？干大声一点啊！我说看一下，我也有安安。不能登录，在。烧鸟，没有什么事啊。我要打烧鸟，所以但是说你我没没有有，是不是？对，我没有调查任务，所以我直接去探索。我开给你啊，更换装备。知道吗？好，耶、yeah. 听说是这个吗？哦，有了，有了，有了！啊！你快看我的台！啥东东？看你的台有什么？好看的哦。哎、欸，好可爱啊！看什么丑？毛茸茸的，很可爱啊！哦耶！传给阿咪哥那边看。安安。小王好笑。哎、欸，猫也会跳猫会哦。跳舞啊，定员之后的猫都会跟着动作动啊。啊，可爱！它那个设定毛方毛的，式。超可爱的。妈的，好恶心哦！还有谁？静安安，冯绑壮五人的经理安安，一直那个安爱安，小马安安。超恶心的，
报酬金目标，烧鸟。欸，我只剩一次哦，那，啊，还只剩一个任务，欸，走吧。惩戒任务，因为基友的任务很危险，都会遇到你没看过的恐怖的魔物啊。这假的？怕是怕这样子啊，来吧。看到会怎么样？就像你那时候明明还不该碰到金狮子，就看到金狮子一样啊。哦，金狮子吃饭。哪一个音低啊？一就好吗？11吧。吃饭。可是你看到我是其他外观啊，除非你也有装啊。那我来看看其他外观长怎样。很帅哦，中年大叔。真的假比南极好看很多。哎呀，他，哦，他最近没有玩。他们跟我一样都是破主线而已。没有吧？南极我看他玩的也比你多啊。对啊，他只有破主线啊，他破到冰原后边去了。他们直接用探索去挖矿做后面的装备，然后直接回来打他们。哦，对啊，矿池中就够了，挖矿的装备就够了。对啊，他们那时候是这样教我，然后我就说没关系啊，反正都买这游戏了。他那个15营地是我还没解开来的。你可以，对啊，你可以先飞过去啊，去碰一下，哦。然后你就有新的任务叫你去解开了。这里怎么有一个点？什么点？古代龙人。哇，为什么我都会走到一半突然停下？你去10号营地过了没？10号，15。还没。去啊！你先五过号，去啊！15号，最上面。最上面。我进来了。哦，你那回11号，然后再回11号，走过来就好了。11号。我的猫会帮我自己捡东西哦。偶尔。他们刚打这么久都没有受伤哎，傻眼，这么小。开打了没？冰咒，冰咒龙也是刚好在这地图。
都有啊，冰咒每个地方都会有。关我屁事哦！请问你到了没？到了，到了，到了，到了。哎呦，他是谁？你还拿双刀，不知道拿锤子了？啊，我以为你是说换烧鸟装再换锤子哎、欸。那、啊、都可以，你有没有捡石头啊？有有有，我捡。那你削屁哦、喔！我以为打他他会停下来。你魔物世界打那么久，你有停下来过吗？哎呀，丢错！干嘛？意思吗？没有，我没有上。哎、啊，我没有石头。没石头就下来，不要乱拍啦，白痴哦、喔！等一下哦、喔，倒绿口罩，补补套东西。不偷东西，长得好像另外一只，压中啊！啊，又丢了，干，他要去下一区了，啊，白痴！
等下又看到三方会议哦。穿字在一起吗？嗯。哎、欸，可以这样哦。你有看到吗？好多、哦，而且再加上在天上飞的那些。啊，跑了，跑了，跑了。他打输了吗？没有啊，他丢人家石头就爆了，跟你一样，输了。我哪？哦，我今天打喷嚏啊。哎、欸，为什么跳回去了？你在乱拍什么，小姐？再拍一下，再拍一下。跳，拍不下去。你为什么要说谎？你就拍得下去。我刚刚没有体力。你为什么要说谎？我没有。明明就拍得下去的东西，你都拍不下去，你为什么要说谎？我刚刚要让他转那个断崖呀、啊。我跟你讲说，这在中间就不要随便乱上去了。我昨天有没有讲过？对哈，对哈。哎、欸，好多东西哦！哎、欸，你的帽是不是带盗掠装啊？对啊。那就一直练它、啊。一直练它。一直带着就对了啦。一直带着去打任务，你后面就可以得到这个了。就可以主动交出来是捡钱。它烧起来了。嗯，能抓了，真的假的？谢谢三两恩。你觉得什么？后领。后鳞跟后皮，嘿，看一下，哎、欸，都有，嗯，嗯，开着台去睡觉，然后听你的声音就好了。开着台去睡觉。
没有，当然是不行。之前就有人开台睡觉了，然后被内部人骂，没有指名，只是就是说不能这样子什么之类的，直接拿出来讲。我说他们会看，会听。是为什么就有人可以开台读书？谁啊 ？FB 吗？我忘了，我不知道是不是 FB， 我只有看有人就是开台读书，然后很多人。应该是退曲吧。我之前看那个韩国的人啊，就开台读书啊。啊、哦，好像看过，对对对。那個、白痴哦、喔！但我有打错。跛脚就能抓啦、啊。我拿着大锤的。等级二的吗？不是。要做到二哎、欸。要做到二。对啊。可是我后面的是问号哎、欸。那你就还没有啦，我看一下。嗯。强化装备，好、哦、你第一个是问号对不对？对啊，要驯龙的牙齿，你昨天才刚遇到的，还没有打。是哦哦哦重龙骨是什么？挖骨头的，不要这样子带他啦，让他练习啦。你整天只要带啊，他最后不会玩，玩到又被我骂。他就是世界一直被人家带起来，带到不会玩，好吗？对不对？对。你看，我不会，然后我就。他你看他不会又没人教他，没人教他，他就是整天在那边装忙忙到世界毕业。然后他们说虽然他明灯笼打过了啊，不过是穿那个穿毕业装在那边打，还打那么久。我不是啊，讲真的啊，很多时候你们去带他是考试，但重点是他要会玩啊。又不是说像如果今天是一个 PS 玩家，然后跳来冰那个 PC， 你说你带他祖先过关都 OK 啊，因为他本身就会玩啊，只是前面祖先太久。要不然就是秀秀直接带你到毕业，然后等你毕业才开始教你这样子玩。哈，不要，对不对？这样乐趣少很多哦。对。反正你现在就是先采随便接个任务采主机嘛，不然就是你进一张地图换一张地图，进一张地图换一张地图，这样子主机也会慢慢加。我记得是这样子啊，你的冰咒龙调查是不是要慢慢加？我已经过半了。对啊，我现在接了主线任务。你主线是什么？绝影。哦，加油！反正你就是先猫猫猫过，你要先知道他怎么打。反正很多魔物动作都很像啊，只是啊，你去你的那个箱子里面按镶嵌道具。等一下、喔，出发了。啊？嗯，我出发了。那你来不及了，地图里面不能插到那个插柱子。
加油！进帐篷也不行不吗？行，加油！反正任务而已，任务你还可以再跳出来，没关系啊。反正就是，我们之前不是讲说他的手很硬吗？你去打打看，你打不打得进去？哎、欸，你是拿锤子还是拿太刀？不是拿双锤刀？子。哦，那不用怕了。锤子不怕砍刀，加油！你去做我的事情。今天没有其他人，HDD，嗨，听你们的，没啊，我一个人。所以我在打这个什么驯龙，也会有冰咒楼的痕迹，就对。你打任何调查还是什么东西会有，或是你就像讲啊，你进去一张地图出来也会有啊。然后有没有模组是可以把他的脚印更明显，倒装痕迹？超明显的那种，脚印已经会发亮了，你还看不见？你起嘞？我每次到一个新的地方，因为有东西，可是我一直找不到那个亮亮的点就在狂哪。点右键恢复啊！分辨装备，嗨，可以去 TPA。哎，金丝子耶，再到了，你的3天我陪他刷完了，哇，辛苦你了，不是我的3天，是他的3天，你跟他约好的3天啊，哦，我跟他约3天，没错3天后。啊，对啊。没想到第一天就打完了。你要魔物猎人就看人呐、啊，有些人喜欢直接推完主线呐、啊，拿到神装啊就开始玩了，啊，有些人喜欢享受剧情啊。你要不要趴下？我要去打，你的天灵打到了，天域打到了没有啊，昨天打到了。啊？哦。那、啊、你没有要陪他们打，陪谁们打？秀秀还有那个，两个已经毕业了啊！阿秀秀是在那边乱玩呢、我哪有？我很认我真昨天在教玩，你多少东西，你今天做了多少东西没有做到？我光看是撞墙拔头这件事情，我就快气死一下。屌欸，你们昨天教到4点半是不是啊？我那时候看你麦了。对在，啊，对啊。牛逼。昨天教他怎么玩大锤啊？有啊，我有看，再看一下，看到4点我就受不了，去睡觉了。我今天应该会把锤子的操作都忘光了。我记得。怎么上去啊？这里是哪里呀、啊？哦，没事，我怎么知道你在哪里呀、我进到一个山洞里，然后走不出去有多少山洞啊？了。很多条路，哦，走出来了，走出来了，有路了，有路了。又没收到通知，
哎，反正自己知道七点来 FB 看台就好了吼，就设闹钟七点，然后闹钟标题打繁星开台，那就好了。这样子，不是不是哦，杰洛特声音好多，好吵。听听。
干嘛啦？忘记多我又勾抓了。你是说 Ctrl 按着，然后 W 往前第四圈的时候？不能按 W 啊，不是记得啊。啊，不是记得。这样，没有，刚有点吵。哦，啊，你要打什么？我要打帐篷吧，我给他开。好啊。太好了。哦，好痛！完了，一打喷嚏耶，至少不是武汉肺炎。卖黄。武汉喷嚏。武汉喷嚏。这也很恐怖，好吧？你说喷嚏的那个嘛，感染比较严重。对啊。不是说打喷嚏的爆发力可以喷到两三公里吗？肌肉收缩。对啊。所以眼睛不闭起来的话，很容易喷出去。哎、欸，我真的看过喷出来的，嗯，很恶心耶。所以不要，明明眼睛可以睁着打喷嚏的，硬要睁，有没有？